让他倒了下去。亚当还试图施以援手，可他发现自己也无能为力。领头的武士机器人这时也走了过来，但见到他的系统都彻底关机后，他也只能无奈地放弃了。又过了不知道多久，他们总算抵达了目的地。这里似乎是一个秘密基地。进入基地内部后，众人终于有了喘息的机会。武士机器人这时也解开了他们内心的疑惑，原来他们的确都是那座名为联邦城市的居民，只不过在触犯了法律后被清除了记忆，原本的肉身和内脏器官被联邦剥夺，成为了高层和有钱人的替代物，而剩下来的大脑意识则被移植到了机器人的身上。没人清楚联邦为何要用这种方式让他们活下来，但这的确已经持续了好几个世纪。他们这个组织存在的意义就是为了来解放他们，不然亚当等人很快就会在绝望中彻底消亡。不仅如此，他们的首领一个名叫镜的神秘人还能够读取众人被抹去的记忆，从而帮助他们重新认识过去。话音刚落，这个神秘的首领就从门内缓缓走了出来。亚当等人见状也下意识地起身迎接，但让亚当惊讶的是，首领却径直来到了他的跟前，并缓缓地